我叫霓虹，我是黄冬叶的宝贝。大家好，我是安迪，我是沙溢的宝贝。大家好，我叫小狗狼。大家好，我叫阿拉蕾，我还叫春雅红。那个是黄世界宝啊，不是，棕色的。我爸爸好像是我爸爸，别踏进你掌握家里，那就别忘记出马进个车道，别别别你说一那个，我说一，一个西瓜两半皮，你说二那个，我说二，两个傻瓜比谁二。第一个是不是你爸爸？第一个是不是你爸爸呀？第一个是不是你爸爸？还有就像我外婆，小鱼儿的爸爸，就是小鱼儿的爸爸，这是他的妈妈吗？不喜欢这个，还喜欢这个，还喜欢那个。我喜欢这个美女，我喜欢那个唱情歌的美女。我只想给你宠爱，这算不算爱，我还搞不明白。快乐的事想跟你分享，难过想给你肩膀，第一次为一个人紧张。唱歌组，那个左手右手慢动作，应该他们是那个左手右手的。是谁的爸爸呀？应该是我的爸爸吧，应该是我爸爸跳的吧。我的爸爸，这就是唱左手右手的人。反正我左手一伸一个慢动作，右手左手慢动作从我握着手歌等你快乐，你有没有爱上我？我的妈妈是个大明星啊，她没化妆或者打扮的好，都特别特别漂亮。我自己漂亮。飞呀，找不到。真呀真漂亮。还有我宝宝给我买的帽子，特别的可爱。行了，他的作曲呢轻松，词呢朗朗上口，曲子呢轻柔舒缓。他不仅要能够去这个在我们的微博热搜榜上要上第一名，我希望能够在今年的这个各个金曲排行榜上也能够占据第一名。阿拉蕾，加油！可爱。
사실 아기가 잘한다 못한다를 떠나서 뭔가 창의를 한다는 것 자체가 굉장히 뛰어나다고 생각을 해요. 我觉得这首歌是一个神曲，基本上我觉得我挺会唱歌的，然后我觉得我听了一遍，我完全没有找到节奏和调，很难。如果有个人可以同声部的把阿拉蕾这首歌学会的话，我觉得这个咱俩